记者蔡文居台南报道，台南市民进党议员李文正上个月发起反对一中课文联署，获南市议会过半数议员联署并通过决议。他表示，中国以基建扰台、呛声武统台湾，都是因为开罗宣言要求教育部改正一中课文。市议员李文正及特助李启维今天会同前中兴大学气管系副教授、台湾临时政府总召集人沈建德，在台南市议会召开台湾市命运共同体立院也该关心一中课本记者会。李文正说，南市现有53席议员，有34名议员联署，包括民进党、台联及无党籍议员参与联署，这已具有一定民意，希望立法院能正视此一问题。沈建德表示，开罗宣言其实只是新闻公报，是无人签名的新闻稿，相关史料均已证实，政府不该再以此来欺骗台湾人。现有学校一中课本有关开罗宣言的叙述都未忠于史实，也非事实，包括国史馆、外交部也为实事求是，希望政府能早日改正，以免成为中国武统台湾的口实。李文正说，根据台南市议会上月底通过决议，建请立法院关心一中课本，要求教育部长潘文忠到立法院报告开罗宣言，承认错误，并立即下令改正相关课文。另外，台湾市命运共同体请立法院办理开罗宣言听证会，以振国际视听。